This is Hua. I'm going to read children's Chinese reader in Chinese. 幼童华语读本，海华文库。我叫王小平，我是男孩，不是女孩。我的眼睛爱看花，也爱看书。我的鼻子会呼吸，也会闻味道。我的耳朵会听声音。我的嘴巴会说话，也会唱歌，啦啦啦啦啦啦啦。我是男孩，不是女孩。我有眼睛、鼻子、耳朵、嘴巴，眼睛爱看花、看书，鼻子会呼吸、会闻味道，嘴巴会说话、会唱歌，耳朵会听声音。他们还会做些什么呢？我有手，会画图，也会写字。会刷牙，会洗脸，穿衣服，梳头发，会拿刀叉，也会拿筷子。我有脚，会走，也会跑。我有手，会画图，会写字，会刷牙，会洗脸，会穿衣服，会梳头发，会拿刀叉，也会拿筷子。我有脚，会走，会跑。讲完了，The end.